恒生指数上周五收盘 25,114。即日市中短技术指标略为回稳。其中九 RSI 由 46.65 上移至 51.67 重月中轴。短向有改善，港股上周五高开高收，无疑改善了上日低开低收的劣态，但全日高位 25,178 仍受制于由19日的 25,382 18日之 25,471 17日的 25,588 形成的短期密集阻力区，和由8月3日的 24,230 和8月7日的 24,176 小双底颈线 25,201。 技术上待改善，短期的阻力为 25,379 至 25,490 以及 25,575 和 25,780。 初步支持为 24,885，失关需守8月11日的上升裂口 24,662 至 24,377， 否则会下试 24,272 及 24,168。 股份推介：腾讯控股0700，即使受新冠状肺炎恶疫之困，但业绩仍出现快速的复原提升，股东应占日利于2020年上半年达 620.03 亿元人民币，下同比增长 21%， 略低于上年同期的约 25%。 难得的是二季度环比增 15%， 因多个核心业务皆有持续良性的发展和回报，特别是一增值服务的营业额于2020年上半年达 1274.31 亿元，同比增长 31.34%，较2019年同期 970.54 亿元所增 9.12% 要多增 22.22 个百分点。毛利 717.54 亿元，同比增长 34.26%。 正因为恶疫席卷全球，影响民众日常工作及生活形态，其中王者荣耀多款顶级皮肤推动用户的活跃程度，和平精英提升竞技游戏的吸引力，而二季度更推出战歌技场，国际市场的用户的同比及环比皆有明显的增长。由是二网络广告亦出现同步收速增长阶态，营业额 362.65 亿元，同比增长 21.88%， 毛利 182.54 亿元和飙升 34.8%。 和三新兴的金融科技及企业服务业务亦保持快速增长和良佳回报姿态。